有真侪人爱去这台北捷运中山站附近遐踅街，因为遐店家形态是真多元。最近市政府呢，伫咧捷运的出口画一个马20公尺宽过路线，平一般的过路线是搁较宽。真侪民众拢感觉讲，安尼这车路变较宽，加较好行。不过也发现讲，真有可能是伤过宽，这公车是袂赴过红灯进前呢，伊就驶到这个路口过袂去，直接停在顶头，颠倒造成这民众的困扰。伫咧捷运中山站出口附近，台北市政府新增加这个要20公尺宽的斑马线，讲是要配合整体线型公园的规划，也互过路人较好行。原本连接百货公司甲附近店头的2条普通跨度斑马线，工人等咧时间甲伊画掉。换做这条连接2边捷运出口，要20公尺宽的斑马线，互过路人行。大部分民众感觉路变宽，加较好行。还不错啊，因为这样才不会大家都挤在一起啊，就可以比较宽的这样分散的走啊。如果那么宽的话，我们就有比较多地方可以走，不然通常都要走出斑马线才可以。中山它在人多的时候，其实你会发现交通其实那个行人在走过马路的时候，基本上都不走在斑马线上的。我觉得多少应该会有差。虽然人行的所在变宽，但是记者实际伫现场翕到，可能因为这个斑马线收过宽，就有2台公车未赴伫灯号变红灯正前驶过路口，就安尼坏伫咧斑马线中央。人行过路口就要闪过这2台公车，看起来是真危险。台北市交通管制局天处表示，会搁再看现场状况，改善灯号。我们已经有增加了，就是黄灯跟全红的一个时段，去拉长它倾倒的时间，让车辆可以尽量去通过。那如果说现在目前还有这种状况的话，我会请我们就是处里面再做一下检讨，是不是再微调一下这个倾倒时间的部分。我们可以透过道路宣传，比如说像是市政府的跑马灯，或者是相关的一些显目的地方，然后之后让驾驶人能够注意到说，这边其实是可能需要保持路口净空的。交工处表示，会变更调整黄灯、红灯的时间，让车辆有够时间驶过路口，保持路口无车。过路人团体认为，要加强对驾驶的教育，或者是标记宣传，彻底执行，保持路口健康，就通避免这款状况发生。记者郭文正由台北报道。